好，大家好，这里是 Nexus。我今天要讲的是新政卫生行政，然后来看一下，所讲的东西。1945年之后，由于战争的原因，然后台湾的卫生环境并不好，传染病四处流，然后他那个东西法定的产物，法定的那个的对抗的那个疾病，包括什么？疟疾、天花、鼠疫、霍乱，我来看一下，叫1980年有一个 B 型流感的预防。好，来看一下 TB tuberculosis， 啊，它有一个树状因子嘛，它那个有讲那个微生物那边有讲到树状因子、酸性染色法，还有侵蚀聚合细胞。好，来看一下这个要做什么呢？检验体系，然后诊疗，然后来看一下那个结核病要做什么，加强卡介苗的接管。好，好来看一下来一个流行病学的东西，然后他那个病例的叫他那个怎么讲？他说有时候会那个病例会上上下下的，就尤其像流病的那种概念，就是说有一段时间，就是比较毒的那个东西会做一段时间的跟动，比如说它要变化是那就是新的东西，很多人就没有办法对其有免疫力，是因为这个是新的疾病，或者是它是不同的亚种。好，它要做什么东西呢？标准化。然后一个是卫教宣导，然后来看一下 intervirus 的糖病毒，好发在春夏两季，而且还有什么幼稚园小孩，看一下，因为我这个东西有一个，他们有看到这个点点，我有一个这个就是拿了一个 folder， 看一下，然后有说什么、国人的是心血管疾病，但国人的2到3大死因。预防方法是什么呢？跟我一样，高血压、急性心肌梗塞或梗塞，然后高血压以及脑中风这样子作用。我是有这个 note 在这边啦，不过我那个时候读，我要把它拍到后面那个字，所以我把它拉起来。好，来阿里巴巴的疫情的研发，它在比较多会去那个。物质医疗它物质缺乏的地方来做东西。好，那来看一下 A 肝部分，它以前是在1995年开始去做 A 肝部分的注册的。好，登革热称为天狗热或者是荡骨热，因为它会有病人有痛苦的极端痛苦的疾病。好，那我看一下3-5级。好，来3-5级有没有1段、2段？我先看一下一段防御健康，我先给大家看上面那个一段健康，然后零针，然后限制残障护健。我来看一下第一段有什么东西呢？味道宣导，然后六星计划，这个东西我就不知道是什么了，有空再去看一下。好，来看一下那个登革热是有关的，就是法规。好，现在3段嘛，疾病控制，然后疾病防治。好，出血的是维持他们的生命值，维持那个重症患者的生命值。好，来看一下疟疾，因为现在已经台湾已经没有这种疾病了，所以他这样子在做，去看外国人进台湾有没有这样子的概念。已经好，这个东西就不用说了，就是已经50年来没有在复诊了，所以就不用，除非有问题，不然就不太会去做，不太会去做那些事情。好，拿个绦虫病来看一下，绦虫病，它有曾经感染地方有过金门、台东、花莲，其实还蛮多的，那其实还就这个概念也必须要去做一下，不能够去忘掉，不要忘掉，轻易的忘掉这些东西。好，来看一下，性病 STD， 好，那个东西 HIV，
HIV 是艾滋病，艾滋病的保障。然后来看一下，好，我们再看一下艾滋病。哦，好像不是艾滋病。好像不是那个的，好像是散热，讲错了。算了，我等一下再回去看一下一些资料，那东西太多了，我都忘掉。AIDS is acquired immune defective syndrome，它意思是说这个东西是以免疫力缺乏，免疫力无法做 deficiency，无法做这样子发挥它的作用。好，来看一下它以前的作用，来看一下1994年执行后天免疫缺乏登录局的保障。好，来看一下后面再来是说，来行政院艾滋病委员会这个东西做处理。来看一下接下来一个 丙肝和 C 肝，它都有一个去处理的方式。这个在流病学之中都会去追查这个部分的东西。看一下它。检疫的时候，像我现在在做陈时章，他在做的事情就是这样子，境外移入的传染病，武汉就是一种往境外往移入的传染病。好，大家看一下，我来看一下外籍感染，它有什么东西呢？一般性的体检感染，X 光病的成人感染。然后它 B 肝的表面传染都会有不同的东西。好，来看一下入境感染的时候，来看一下不同的，好，就大家看一下，大概看一下，然后把念几个霍乱嘛、伤寒、登革热，然后 TB，前面讲到 TB 结核病、日本脑炎，OK。那就是，来看一下麻疹的东西，它有做处理，啊，三合一麻疹，然后那个东西是婴儿的部分。3麻5肺，或者是小学也会有一些防治的东西，这边就大概看一下，好，我看一下去，还做什么东西呢？社区防疫的建立，我要去做什么东西呢？然后防疫工作嘛，然后防疫工作小组，这个大概复杂，但是其实就念出来就很简单。理解起来是很简单的概念，啊，组成防疫小组嘛，然后接下来落实防疫工作，然后学校部分治疗部分是做医院去做治疗，好，来看一下，他这边有讲到嘛，2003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我家里也发生了很大的事情，就是 SARS 期间让我一个二阿姨的部分，她就是过世，她是一个护理师，然后她那个时候去做探亲，去做家里的人去探亲，然后就得到 SARS，然后后来过半年后她就离去，啊，真不敢这东西，好，来看一下，接下来还剩下最后一点点防治侦探，依照疾病的特性加防治将传染病做科学化的动作，主动疫情，先算出一年份的发动机会和耗发的季节。好，像他讲的有没有看到？上面有讲到嘛，多垦丁地区的观光和东港地区的黑尾鱼活动，他们都受到影响，到时候受到点影响，所以那个人数少了2、3成到4成。
啊，可以是说，编制的政府编科，它做疾病防治这个东西，就像是国防部的概念一样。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要去懂东西，对话来看一下要做什么东西，通报，加强通报，比如在最早时，要经过最早的时间可以掌握到重要的讯息。好，好，再过去叫他做检测的部分，就由护理师以及那个医院医师去做采，去做回报。好了，那我们看一下，还来看一下，为了促进呢心理健康以及预防以及治疗精神疾病，保护病人的权益，支持并协助病人。好，来看下去，来，主管机关中央部分为行政卫生署，然后地方为各地方管辖直辖市。然后在直辖市为直辖市，然后县为县市底下。好，来看一下，那讲的是什么？综合形态的是思考、情绪、知觉、认知、行为之中做处理。好，来看一下，专科医生是做真科医师法真核这个东西是他们二次啊，他们是已经考进去，他是用学士班的二审。而真审的部分去做处理，对，让大学出来就可以，大学医学院出来就直接就可以去工作了，但还是要继续考这个东西呀、啊。不过有时候会稍微提前一些去做预先入场的动作。好，来看一下，严重病人只是出现与现实脱节的怪异行为。好，还有社区治疗以及社区治疗嘛，然后精神病好处就是它没有比较少精神病会去传染给别人，它复健之路还算比较 OK。好，来看一下中央机关处理大方向是什么政策以及规划 policy 的东西。啊，对相关的东西去做服务的讲座，然后保护医院保护病人保护的那个事项。好，来看一下中央主管的关系会同人类人口以及医疗护士做处理。好，来看一下他有做的东西，他有这下面这一块，很多，保险、保护一直服务相关人员训练，病人就医的病人安全。好，看一下再有这几个东西，来看一下劳工主管的应推广。职业心理卫生来协助病情稳定的病人做职业训练。好，来看一下这个东西是做处理的东西，然后各级应该跟处理或自行或结合民间其资广民间的资资广资资源民间的资源对。那来看一下有邀请精神专业人员。这有几个嘛？病人啊，精神好的病人，以及有法律的专家，啊，都是这上面的东西。啊，地方主管机关也可以做自己的东西去移动，去要求这个东西是一样的东西，只是说不是当规模小了一点点。好，来看一下最后。实际他能够做去奖励那个民间去做下列的精神照护机构，相对于的相关的精神照护机构，然后还有提供嘛临床服务、咨询服务，像我学姐她就是做这个东西，临床心理学，所以她现在也在那边去工作了。我不知道她去哪里，荣总吗？还是荣总？我不知道，是这样。哦，这个东西，哎，她是说，哎，这一条有财政有。有困难时，由中央去补助。好，这病人不可以有欺骗、遗弃、身心虐待，或者是无自理能力的病人。好，第19条，
专业医生经确定后是应保护一个人，然后开具那个智商，开具那个我，在这个上面的去处理。啊，他有一个嘛，后面有一个通报，他你把 case 通报回去，让他们去，也可以让上级去做决断。好，来危险病人第54章，最后危险病人去非必要不要不要给予保护，哦，不是，如果情况危急的话，有你如果一个病人他情况危急的话，那当时又没有护理或医学人员，可以做一定的那个保护，以及一定的做那个康复，要尝试治疗，或者是你把他移到安全的地方。而紧急处置的地方，就是比如说精神病人嘛，他可能会伤人，那你就把他强制隔离。那强制隔离的东西费用，主要是有，如果没有家人的话，那就是这一条，你会由主管机关，当地的主管机关来做处理。好，那就讲到这个地方，谢谢大家的观看。